老婆，你醒了。你干嘛坐在地上睡呀？我怕打扰你休息，就坐这儿了。乔森，他怎么了？他毒瘾犯了，我要用我的方法让他开口。唐景瑜有消息了没有？还没有。他不会没抓住乔森吧？你别瞎想了，要对唐景瑜有信心。那你当时去哪儿了？我，是他让我出去等的。这两口子真有意思，一个样的。你也够好说话的，他让你出去等你就出去等啊？你怪我？还是太年轻了，经验少。我问你，如果我出事了，你会为我担心吗？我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那你昨天的表现挺好的，我还表扬你了呢。我昨天表现确实挺好的，至少那一巴掌我打得痛快。你看看你，说实话了吧？我就知道你是公报私仇。你说对了，我就是公报私仇。不是，你这人怎么这样啊？哎，我就是公报私仇，我就是故意的，你管得着吗？你这样的话，以后咱们还合不合作了？喂，那就不合作了。我不走了，就在这等消息。随便。你无理取闹，小丫头骗子。我听得见啊。哎，局长嫂。嗯。局长好。多少钱呢？杜科长说今天要请假。要我说呢，你现在就应该赶紧给戴老板打个电话，反正干的是见不得光的买卖，早点收手。哎，你在给谁打电话？监听器装好了。好，以后你的工作就是监视杜少杰，有什么情况立刻通知我。是。还有，这件事情只有你知我知，不得向其他人透露，包括李守业。是。该吃药了吧？小三，我现在手上没药了，唯一的办法是，你告诉我密码。
我把密码盒的配方取出来，抓紧时间配出药来给你。怎么？看样子你是真的不想和我们合作。我这个人呢，有一个坏习惯，我得不到的东西，别人也别想得到。你想干嘛？我听说这密码盒里面有硫酸，如果用外力破坏的话，硫酸会把配方给腐蚀。我再问你最后一次，密码是多少？2 2 4 3 7。大哥给我配药。乔森，从今天开始你只有一个任务，戒毒。老实点啊。你马上去松园路佳美公寓的316房等我，这是房门钥匙。你一定要小心啊。放心吧，他们不会为难我的。好，走了。抓到乔三了吗？我已经成功拿到配方了。啊，配方呢？在这里。给。哎，这盒子挺精巧的，我研究一下。行，让他研究吧。啊，坐。他在英国学的是机械工程，对密码盒感兴趣，不会弄坏的，放心啊。不过这个密码盒设计的确实很精巧，我们费了好大的心思才找到密码。哎，对了，我待不了多长时间，一会儿得走了。啊，你找到袁淑英了？前天要不是他及时出现，乔森可能已经跑了。那他怎么没跟你一起来呀？他不知道我过来找你们，他要去找白虎。啊。只有找到白虎才能找到老爷子。这么说你们就快见到老爷子了？希望如此。我这边有什么消息的话会及时通知你的。纪云，这可能是我们抓住老爷子唯一的一次机会。我有个办法。我可以确保配方不会落在别人的手里。你的意思是说配方已经找着了？是的。你哪来的那么多钱？不是只有钱才能解决问题。你这一切就是为了那个假的郑阿七？他叫唐景云，是我的丈夫。你结婚了？我知道我这么做坏了规矩，可是感情的事我很难控制。你这是惹祸上身呢。这个不用你管。我听阿泰说，
他曾经是个警察。他在山城是侦缉队队长，后来被我策反了。他为了保护我身份暴露，差点被打死。这件事在山城很多人都知道。私自结婚，私下收徒，这是老爷子的大忌。所以我才想戴罪立功。现在我已经有配方了，老爷子可以不用多花一分钱。我想借着这份大礼，让他接纳唐景云。接纳唐景云？你们还想见老爷子？我还想见我妹妹，我已经很久没有见她了。你妹妹挺好的，她一直在老爷子身边。三哥，麻烦你帮我尽快联系老爷子，我想见他。阿雪啊，以前你一直跟我对着干，我那个好兄弟阿泰也因为你丢了一根手指头。你说这个事儿，好，我赔。哎，别那么大火气，我拦你不是因为担心你，我是担心这个刚到的南洋货。三哥，我明白你的意思了，这个人情我以后会还给你的。哎呀，雪，你我兄妹一场，你也应该知道，能不能见老爷子不是我说了算，你还是等我消息吧。我在加美公寓。哎，阿雪，乔森怎么处置？随便你。三哥，怎么样了？您放心吧，马上到金宝饭店，老爷子来了。是。老婆，怎么样？还顺利吗？应该还行，他让我等消息。好点了吗？最近反应越来越大。还有几个月，老婆，你再坚持一下，真是难为你了。再过几个月，你就要当爸爸了。老婆，希望这孩子能给咱们带来好运。自从我怀了孩子，手脚就开始肿了，人也越来越丑喽。一孕傻三年，这才是最糟糕的。哎，我要是变成傻子，我就天天缠着你，跟你儿子一起天天缠着你。你怎么知道咱们两个生的是儿子？
因为我希望生儿子呀，这样也能给你们唐家续上香火。续什么香火？我连我爹是谁都不知道。老公，对不起啊，我忘了你是随母姓。哎，对了，婆婆呢？我都还没见过婆婆呢。老婆，嗯，说实话，最近我有一种感觉特别奇怪，我总觉得咱妈她就在江城。真的？嗯。那我跟你一起去找她呀。你先别着急，等把孩子生出来咱俩再去找她。嗯。老公，嗯，你是喜欢男孩还是女孩啊？其实都挺喜欢的，你要说非要喜欢一个，我喜欢女孩。女孩要是长得像你，那多漂亮。你不会是连名字都已经想好了吧？想好了，男的我就叫唐平，要是女孩的话就叫唐安。希望他们俩这一辈子能平平安安的过日子，不像咱们这一代受尽了战乱之苦。唐平，唐安。哎，老婆，嗯，你给我讲讲你的妹妹吧，我还从来没有见过她呢。我妹妹呀，她叫杨雨婷，比我小几岁，她长得可好看了，又讨人喜欢。哎，我跟你说，她唱歌特别好听，尤其是唱周璇的歌。真的？嗯。那正好啊，到时候咱们俩给她伴奏，然后她来唱歌。哎，我们三个可以一起开一个音乐会，她唱歌，我弹琴，你吹单簧管。可以啊。等宝宝出生了以后，也让宝宝学音乐。这个想法太好了。喂，老爷子已经到了金宝饭店了，你妹妹也来了。我马上过去。你不用来，现在老爷子只想见到唐景云。他还不是老爷子的手下。听着，你让他自己带着配方到金宝饭店。怎么了？老爷子想让你带着配方去。好，那就让我去吧，免得你再来回奔波。我是怕他们为难你。没关系，我手里有配方，这么一份大礼，老爷子心里一定很满意的，放心吧。我去拿配方。李四哥，你一定要记住，老爷子说什么就是什么，千万不要跟他争辩，知道吗？我知道了。还有啊，我妹妹她还是个孩子，舞蹈会的事她一点都不知情。如果她问你，你就说我不知道，让她有情况来找我，我来跟她解释。我知道了。哎，对了，你有你妹妹的照片吗？没有，老爷子为了安全，从不允许我们照相。不过我妹妹在脖子这个位置有一颗胎记，很好认的。好，我知道了。放心吧，我会把你妹妹平平安安带回来的。嗯。报告局长。说，刚才有人给杜科长打电话，说让他去金宝饭店。金宝饭店？
三哥，唐景云已经走了，没有人跟踪他。好。欢迎光临。啊，你来请。这边，带枪了吗？三哥，是。老爷子，唐景云来了。老爷子好。我想见阿玄的妹妹。我一会儿带你去见你姐姐。可以打开了吧？密码是2437。史密斯先生是我请来的专家，如果他鉴定配方是假的，你就别想活着出去。老爷子，配方上都是德文，我看不懂。
更不会作假。嗯，我谅你也不敢。还没请。哎，好，谢谢。香烟，买香烟了啊。行，到这儿。到了。香烟。给你钱。啊，谢谢。买香烟了。谢谢。香烟。小姐，陈亚总，我来帮你拿吧。哎，老板，谢谢。来包香烟吧。不要不要，不许动，老实点，别跟我耍什么花样。走。嗯，没有问题。嗯，看来。你没有骗我，老爷子，我们不敢骗你。看在这次你立大功的份上，你和阿玄的过错，我就不计较了。谢老爷子。嗯，你们可以走了。你不用怕，我是来带你去见你姐姐的。你姐姐她一直很惦记你，想带你离开江城，去过好日子。别紧张，我吹首曲子。口哨吹得真好，这是什么歌啊？你没听过？听倒是听过，就是不知道歌名。他唱歌特别好听，尤其是唱周璇的歌。啊，怎么了？你不是杨雨婷？不是我干的，跟我没有关系。是他们，是他们让我这么做的。太极，太极是他们画的。妈，你不要杀我！啊，不要杀我！啊啊！等等，阿玄，老爷子，跪下。你会背叛我吗？
喂。好。老爷子，三哥电话。配方拿到了吗？拿到了。唐景云呢？已经走了。啊！你们！铐起来。是。老爷子，发生什么事了？敢背叛我，你太让我失望了。老爷子，让我宰了他算了。这里轮不到你说话。你先出去。我捡回来的，现在我要替阎王爷要回去。我妹妹呢？她在哪儿？她不在江城，她和青龙在一起。只要我打一个电话，你们姐妹俩就可以在黄泉路上相会了。她还只是一个孩子，她什么都不知道。老爷子，我恳求你放过他。阿玄呐，阿玄，这么多年了，我对你们姐妹俩怎么样？恩重如山，无以为报。那你为什么还要骗我？阿玄不敢。不敢？好。那我问你一件事情，你必须如实回答。你是不是在帮共产党做事？说话。是的，我是在帮共产党。就这儿，局长。走。你好。局长，这个交给我，带他回去审问。是。局长好，局长好，局长好，局长，他们是什么人？他们是武道会的白虎和老爷子。那杜少杰呢？啊，杜科长还在213房间。哎，杜少杰，我，杜少杰，把他
们给我铐起来。是。你不要以为你帮共产党做事，我就不敢杀你。老爷子连日本人都敢杀，当然不怕共产党。你已经加入共产党了？还没有。什么时候的事？五年前。他们给了你什么好处啊？没有好处，我是心甘情愿替他们干事。你知道我一直没有拆穿你，由着你这么做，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你心里明白，只有共产党才能解救劳苦百姓，你这么做也是想给自己多留一条活路。共产党能不能得天下，现在言之过早。老爷子，如果你想了解共产党的政策，我可以跟你好好讲一讲。我不关心什么政策，我只知道你勾结外人祸害自家兄弟，我绝不原谅，绝不。金宝饭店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他们被警察袭击了。老三，老三可能已经死了，可是你的唐景云却早早的离开，这应该不是巧合吧？快上车！阿璇，我很了解你，你费尽心思找来配方，是为了把雨婷从我身边带走，好和唐景云一起到延安去，对吧？可惜啊，唐景云骗了你，他通知了警察，想把我置于死地。你也知道，我带领这么多兄弟能维持到今天，靠的就是信义二字。如果我不处置你，怎能服众？老三那些手下还能死心塌地地跟着我吗？现在我们是危在旦夕，绝不能再出乱子。阿轩，你跟了我这么多年，也吃了不少苦，今天我就给你一个解脱。老爷子，我只有一个请求。说。我求你放过我妹妹，放过唐锦云，求你给他们一条活路吧。我会替你照顾好雨婷的，你就放心的走吧。让让让让！站上去。是。怎么回事？报告局长，唐景云救走一个犯人。唐景云？又是唐景云！